欢我吗？不喜欢。姑娘，这是做什么？公文四处都是好票，你再往前走会被乱箭射死。我不信你。那你走吧，我倒想看看你变成刺猬的样子。谁在那儿？不要叫我雨公子，叫我公子雨。河灯？谁大白天的放河灯啊？果然是你。公子雨和他父亲的感情并不好，却似乎一直得不到他父亲的认可。父亲，女儿已经出嫁了，你总是对我说一定要嫁给好人家，让镇上的人都看你。人家的女儿是好福气的，但爹爹，我没有被直人大人选上，可能要让您失望。求求你，放我出去。送给他吧。